国军天马操演今天在屏东方山登场，实弹射击、脱式反装甲飞弹，强化反登陆作战能力。而今年更是首度有脱式2B 新型飞弹发射车参与演训，除了搭配追瞄系统提升命中率之外，还有热显像仪能够进行夜间射击，全天候作战。巨大声响伴随橘红火光划破宁静黑夜，脱式反装甲飞弹瞄准海上标靶连续击发。国军年度天马操演26号屏东方山登场，新式脱式2B飞弹发射车首度参与演训，装载热显像仪，大幅提升夜间目标辨识能力。新装到货，首度夜间实弹射击，命中率就达到90%，有效强化国军全天候作战能力。而下午演训同样毫不马虎，飞弹冲下海上靶船，朝假想敌进攻，模拟击退敌军，反复操演，加强反登陆作战能力。天马操演首度有脱式2B 型的飞弹发射车来参与演训，虽然这回还是使用脱式2A 型的弹药，但新旧武器新在台搭配旧弹药，依旧可以来验证新旧武器的通用性。新式 N41A7 ITAS 脱式飞弹发射系统，它整合了我们的日夜间瞄准系统，并具有主动雷射，可观测距离可达10公里，那射手可借由辅助追瞄闸门去锁定我们的目标。新式飞弹发射车配备改良过的发射系统，除了可夜射的热显像仪，还有雷射红外线测距以及追瞄系统。只是新装首度上阵，却出现拖把状况。今天练习赛，明天是正式比赛，还要再看明天的成绩，一定要先熟，我们以后要多打。即便未能百发百中，但国防部长顾立雄依旧有信心，亲自到屏东试导，也勉励国军官兵加速熟悉新装备，未来再搭配射程更远的脱式2B弹药，全面强化第一线滩岸防卫能力。记者蔡同、李明宏，屏东报道。